觉得好观看我们有意思的采访了吗？那就先 subscribe 我们，再打开旁边的小铃铛吧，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以后的采访啦。有的人可能会更偏统计，甚至就是可能去做这种 research 的 scientist。不是说你一定要学 data， 有很多学数学，包括学统计，或者有的学物理都可以做数学分析师。因为像我自己本身也不是就是学 CS 啊，或者说统计相关出身的，我本科是学法语的。数据分析师入行到底难不难？就是我要成为老师，我要成为老司机，我要经历过很多案例。那机器的话，就是说我觉得比代速度更快了。去做各种这种 dashboard。做这种 BI， 对吧？其实有可能是要被 AI 给取代的。人工智能也来抢饭碗。本期的行业类目，三位数据分析师教你如何少走弯路，不断打怪升级。首先呢，非常感谢三位嘉宾愿意接受我们的采访。先简单的介绍一下自己吧。嗨，大家好，我叫 Robin， 我毕业于马里兰大学商学院信息系统专业。现在我在亚马逊的商业发展，主要是在 Amazon 的 App Store。应用商业工作。啊，大家好，我是草原，然后我是哥大的数据分析专业毕业的，然后呢之前有在跟北京师范大学他们的一个在线教育平台有帮他们做数据分析方面的工作。 Hello， 大家好，我是思思，我是从 William Mary 毕业的，念的是商业数据分析师，然后我现在在一家 tech firm 做商业数据师相关的工作。数据分析行业的人都是学什么专业出身的呢？平时现在在亚马逊现在工作的话，旁边现在做数据分析的话，背景当然有很多，有学 marketing 的，有学 finance 的，比如以前他是做 finance analysis 的，然后他现在转成那种 data analysis 或者 business analysis 的，然后呢，数据分析呢，因为他这个专业呢，它其实这个行业它比较广吧，它下边又细分了很多的小的一些职业，所以呢，有的人可能会更偏统计，甚至是可能是做这种 research 的 scientist 的，或者是这种相关的，他们可能。在这种我们研究方面这种 background 做得更强一些。因为像我自己本身也不是就是学 CS 啊或者说统计相关出身的，我本科是学法语的，然后也是因为就是就跨度有点大，对不对？选课然后正好选到了一些统计还有 data 相关，包括 machine learning 方面的，然后有碰到一个很好的导师，然后跟他聊了以后，我就发现我真正的兴趣所在是做一些可能更有意义或者说我觉得更能去分析或者解决一个实际问题的这么一个项目。但是因为就是学了以后觉得很有意思，而且确实这一定是未来发展的一个方向，而且就是因为现在数据分析师在各个行业都有应用嘛，比方说医药啊，然后汽车啊，这些行业都会需要数据分析师，所以如果本身是学这些专业，比如说是化工啊这些，他们也可以去学一些 data 方面的东西，然后也是可以去应用的。据我所知，是不是说一定要学 data， 有很多学数学包括学统计或者有的学物理都可以做数据分析师，但是现在就是学你如果学 data 或者学数据分析，它会比较专业，就培养你的专业技能，比如它会教你一些我们工作中会用到的应用软件。如果你学数学的话，可能这方面的技能你肯定需要自己去补，但是你的理论知识就会比较扎实。所以如果你想成为一名数据分析师的话，其实学什么专业就没有特别严格的限定。最近这几年学 data 的人是越来越多呀。那么你会不会担心这个行业变得不值钱了呢？你觉得这个专业的含金量是什么样的呢？做这种 data 的话，尤其是做这种 data analysis 或者 business analysis 的话，这种的门槛呢可能看上去不是很高，所以这就为什么大部分可能说我要去转，我可能会很容易往 data 去转，但可能这也造成有很多人都会认为我的确是搞 data， 但是找一些岗位的时候可能不太容易找。你当你具体到一个部门一个业务需要去招一个数据分析的时候，他可能很多时候希望你有一些这种 domain knowledge， 需要你有一些这种这个行业或者这种相关的这种业界的一些知识。我觉得就是像学历真的是一个敲门砖吧，可以这样讲。但是在美国找工作的话，我觉得更重要的一个是你的 networking 能力，然后另一个是你准备面试的能力。就其实面试能力跟你的学术能力我觉得还不完全是挂钩的，就有些人可能绩点非常高，但他们就没有花时间去准备面试的话，那还是一样没有办法 stand out。对，所以我就不用太担心自己专业会不会水啊或者怎么样，与其想这些事情还不如就是早一点去做准备，早一点去 reach out 你的校友，然后去做 networking， 然后想办法去把简历投递到就是HR 手里面。数据分析师这个东西吧，还是就是因为你学会了这个编程软件，你可以拿它做的事情在每个人
看来是非常不同的。就有的人可能比如说你学会了 Python 你只能清洗 data， 但有的人他学会了 Python 他可以做很多很多别的工作，然后值不值钱这个东西还是看你自己的专业技能过不过硬，包括你对一些 business sense 有没有很好的把控，包括你的 communication 你能不能很好辅助你的产品经理做他想做的事情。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工作内容吧。首先肯定是清理数据，然后我们接下来会做就是数据分析，里面我们叫 feature engineering， 就是特征工程，就是我选取一些会影响最终结果的特征进去，然后第三步就是去跑模型，我们就会运用不同的机器学习模型，然后去看这个评估的一个准确性，然后在最后就是会把不同模型的结果去做一些比如说加权平均数啊，或者去做一些再去叫 stack， 就是叠加很多模型，就为了更好的有一个评估的这个一个 accuracy 一个准确率吧。对啊，但是最终目的还是我们要基于这些数据然后去帮助这个平台设计一些做一些优化，就比方说我们加一些什么样的功能可以让学生更好的学习。我在这个商业发展部呢就叫 BD 嘛，然后它这种是主要是和这种开发者去对接，或者看一些有没有新的一些商业机会我的可能一部分工作呢就是说比如说研究一下比如说吃鸡这个游戏，比如说它最近的它这个收入下降了他们这个原因是什么比如说我们现在对上线比如说 TikTok 它的每月的用户量或者是这个用户花在上面的时间可能有些变化你需要去帮助更美好的理解我们的日常这种 performance这种 app 这种和 developer performance。 随着科技的高速发展，这几年 AI 简直是越来越强大了呀。那么我们也知道数据分析这个行业和 AI 可以说是紧密相连的，想问一下在座的数据分析师、商业分析师，你们会不会担心自己将来会被人工智能所取代呢？我个人是完全不觉得 AI 会取代人类，因为 AI 的很多思维模式是人类去设定的，它只是说比人类的计算速度会快很多，但是如果说你的思维模式没有产生大的改变的话，我觉得它不会有一个很大影响。就比方说你想在现人类社会，一个好的一个行家，他可能是有很多年经验，但一个真的出色能做出变革的人，比如像乔布斯这样，他一定是思维模式上面发生了大的改变，他才有一些真的非常创新的东西出来。比如说现在你去做各种这种 dashboard， 做这种 BI， 对吧？其实有可能是要被 AI 是要被取代的，就是因为你从数据库里边去抓一些数据可能去做一个什么样的报表然后说一下，这个月我们的monthly growth 是什么样的，对吧 ？Year over year growth 是什么样的？这种呢，其实现在有的软件也能达到这种类似的这种效果。你对一个行业的理解比如说你对一个数据指标的理解，它这个需要你去融合很多这样的知识。这个时候，我觉得可能 AI 不太容易取代掉。给我们讲讲你们将来的职业发展、职业规划吧。我是有两个方向，我都想尝试。一个方向其实是偏商业的，就可能更偏咨询那一类。比方说，我用数据分析这个技能，然后去帮助一些公司解决商业问题。因为我个人非常喜欢，就是去产出一些新的 idea， 或者说，去看这个世界上现在最新的技术什么，然后我们可以拿这些技术来解决什么实际问题。我非常喜欢这个过程，所以这个是我一个很想去尝试职业方向。然后另一个可能会更偏技术，就是因为我之前做了很多跟教育相关的项目，然后我其实会更想说我们可以在教育科技，或者说我自己在教育科技方面可以多一些尝试。我本身呢也对这种科技行业非常感兴趣，对这种数码也非常感兴趣，然后呢就试着往这方面靠。我个人的职业规划是我可能以后会往产品的方向多发展一下我是不会做纯技术的，因为我本来就是说商业分析师嘛，它是商业和 coding 它是占就像相当于是50-50的嘛，那我的工作重心可能会更多的放在比如说优化这个产品这方面的内容。我们也知道有很多同学是想要进入数据分析行业实习和工作的，那么在最后呢，请三位嘉宾给这些同学们一些建议吧。求学的时候多有些实习的经历大的小的都可以去尝试一下最好是和这种 data 相关的，然后毕业的时候可能一开始你可能不太容易找到你最心仪的那个岗位，你可能也许会在一个中小型公司甚至创业公司可以大概先去做这种类似的相关的这种，有一定的经验了，我觉得还是比较容易进来的。还有呢，还有一种可能，比如说你之前可能有别的一些领域的这种行业的一些背景和知识，然后去想转到数据分析的时候我个人建议可能觉得还是你最好还是结合你以前那种经历和背景去做这个行业对应的这种数据分析，也更有优势。我觉得这个行业就是因为知识更新很快，所以要随时让自己处于一个最新的科技或者说最新的一些知识里面。中国学生在美国还是挺有优势的，就是因为它还是算偏数理方面的吧。我觉得还没有找到工作的学数据的同学可以就是
多做一些项目，像因为我们在读书的时候是有非常非常多就是 industry project 在做的，就如果你们学校如果没有提供的话，你可以向你的 professor 去争取，因为他们都是大部分的在这个行业的 professor 他们都是 industry professor， 就是他们是手上是自己带项目的，你可以向他们争取说教授有没有什么我可以帮忙的，因为我非常非常希望可以获得一些 industry experience。 那么你身边有做数据分析师的朋友吗？他们是不是也是如此的博学多才呢？在评论里告诉我们吧。以上就是本期行行有内幕的全部内容啦，想要看到其他行业的采访记得订阅我们哦。 Boss 直聘超爱留学生的招聘 APP， 我们下期再见。